大家好，我是硅谷北佬迪哥。现在正是每年正热的季节，是吧？那个养龟的朋友们都有同样一个问题啊，不管是东南西北哪个地区，这个时候都是正热的。当然热的程度可能不一样，就是这个时候啊，很多龟友困惑，它这么高的温度，我怎么去？用什么措施去给乌龟降温呢？包括环境，有的龟友家的环境，布置的比较好，位置放的固定的又不好搬动啊。其实这个问题很简单，像夏季的话，我们这些植物啊，荞麦这些植物啊，我们都是不除的，因为它的叶片比较大，然后它整个荞麦长起来就像一把大的雨伞一样，然后。乌龟可以躲在下面，它有叶子一片一片一片的，它可以隔挡一部分的热量和紫外线，然后正好树根那个部分呢、啊、又比较隐蔽啊，乌龟喜欢躲在那个位置乘凉。然后呢还有一部分可能躲在角落的乌龟啊，我们都有这个遮阳棚，看到没有，目前还没架起来，因为再过一段时间，可能我们这边温度会高到38、39度、40度都有可能，啊，暂时还没有，暂时就最高也就35、36度。所以说再过一段时间，那个遮阳棚我们一会儿把它用上啊。我乌龟进去躲啊，都是随它自己，啊，包括还有水区，大龟的话对水的那个叫什么水性可能比小的好一点，因为它的脖子毕竟也长一些嘛，个子大一些嘛，所以水稍微深一点没有关系。它脑袋可以伸出来啊，它也可以把自己埋在下面乘凉。像家里面也是一样的，如果你放的位置正好在阳台，然后太阳比较大，也是一样的。你喜欢种植物的话，当然不要家用，不建议种我们这种啊，这种太大了啊。家里可以种一些矮株的嘛，又好看啊，可以供。而且家养的乌龟通常都是比较小嘛，是吧？通常种一些矮株的这种，或者说你不想种的话。可以搞个那种装饰嘛，那种小孩玩的那种装饰的那小雨伞之类的东西可以插在里面嘛，啊，也可以起到一定的遮阳的作用。然后类似于这种也是很便宜的这种遮阳网啊，也可以准备上，在那个太阳特别剧烈的时候就给它稍微挡一挡啊。然后再就是那个环境里面的水区啊，水区特别是夏天水蒸发的比较快，一定要注意去补水啊，给黄源创造那个获取水源的一个好的条件环境条件。基本上夏天的处理就是这个样子。如果说是特别特别热，这三个方法都感觉够呛的话，我们还有那个喷淋系统，每一个池子都有里面的喷洒系统。特别特别高温的时候，我们也会把它开一下，下午开个半个小时，或者说是10-20分钟啊。这样子在家里也是一样的，那喷壶啊也可以用来喷一喷啊，起到一个降温的作用，降温保湿的作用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欢迎给我们点赞关注，有问题的朋友请给我们私信或者留言。